哦，今天天气很好，不是今天，应该是每天，每天紫外线都过量级，我想台湾应该也是不遑多让了，差一点点距离而已啊。这边偏岛啊，所以什么都美得不像话。对啊，随便找个海滩跳下去，都很漂亮，好多船哦。不是船，应该这个叫做私人的游艇。